小刚，小刚，还吃饭呢？啊！哎呦妈！大姨夫，你要干啥饭啊？我，哎呀，他喊我吃饭呢。小刚，我喜欢你。啊！哎呦！大姨夫，一、二、三。哎呦！我再杀，再杀你妈的！我要打你！你还在哪去吗？我杀了你！我杀了你！哎呦！我该等你了。哎呦！小姨夫，这大哥！哎呀！大姨夫，你慢点，慢点！快点回家烧猪肉，要得气死我了！太糗了！我跟你讲，你不要跑。